这要是来个不常上山的，一看，哎呀，逮着了！哎呦，这地方这点小山迷子，这小山迷子可是老好了，高矮正合适啊！我这碰见同行了，也在这薅菜的，我把这点山迷子揪不揪？这种玩意儿叫山迷子，是一种蘸酱吃的小野菜，哎，甜兮兮的，可好了。这种主要简单呀，你看说拽出来洗吧洗吧就行了。倒是长了个红色的小果子，像玉竹似的。大白背儿，这带劲。放这儿，这点玩意儿回家一顿吃不了啊，就是回去焯个水蘸个酱，哎呀，老好了。大一琴也有点了，现在可以薅了，反正是。先把这点山迷子揪不揪啊？哎，这小片就不完了，那儿还有点，就有点零散了啊。零散一会儿就把它薅啊。一小堆儿，这一堆是大叶芹。大叶芹现在这么高就得薅了，哎呀，一天一个价啊，一拃来高，现在就得薅了，不薅过两天蹭蹭家伙长起来就没治了。哎呀，挺好的，一等都一对一对的。哎呀，这要是来个不常上山的，一看，哎呀，逮着了！哎，这山葱是不是？这山迷子，哎呀，老过瘾了！你们看吧，老好了，是不是啊？跟大葱似的，老粗老胖似的，是吧？这咔咔咔在这嘎啦整上，直接蘸个大酱把它吃喽！哎呀，那可就热闹了！我告诉你们啊，这都一扑一扑的。我跟你们说这是什么？这个是啥呢？这个不是山迷子，也不是山葱。要不跟你们说呢，上山这东西别瞎吃啊！你看这一大片，这个是啥？这个是藜芦，是一种天然杀虫剂，你知道吧？像我们这个当地就是干啥呢？就是这样式，把它这么薅下来之后，因为这边是旱厕嘛哈，着蛆。哎，就回去把它呱嗒呱嗒呱嗒拿石头把它捣碎了之后，往厕所里边一扔，你知道吧？哎，是管那个用的啊，杀虫剂。但是它这个底下这个根儿，这个根儿也有收的，藜芦根儿也有收的，挺贵的呢，好几块钱一斤就是了。你看看这一片，就乐意长在什么地方呢？就是这种涝哈哈的地方，湿乎乎的地方。哎，给我5叔，给2根大葱吃。他那眼睛一翻了，连看都不细看，你看吧。哎呀，这玩意儿吃上就完了，你知道吧？牛都不敢吃这东西，你知道吧？老厉害了。